KTV、酒吧、午夜操场、夜幕降临、变身问题少女和死党一起 high night。 那么白天的淡妆对你来说未免太单调太无聊了，夜晚的浓妆重点在眼影，所以我们快开始吧。首先呢，和淡妆的第一步一样，我们蘸取眼影盘里的哑光粉色，这次呢范围扩大到整个眼窝，然后蘸取带闪的酒红色涂在双眼皮褶内以及眼尾的小三角，然后用刷子晕开，剩余的呢我们可以涂在下眼影。这之后我们蘸取钻石黑色大胆地涂在眼尾的小三角，少量多次，取一把晕染刷蘸取淡粉色将刚才的黑色边界晕开，直到所有的颜色没有明显的边界，这样呢我们的眼影看起来会更有层次也更均衡。估计到了傍晚你白天的内眼线也都脱妆掉得差不多了，所以先将内眼线补好，这次呢可以下手狠一点，想要淡妆变浓妆怎么能少得了外眼线呢？我们用刚才的眼线笔在眼尾画一条稍稍上扬的外眼线，可以用一只手将眼尾轻轻向上平拉，然后按照弧度从后往前慢慢补好眼线，不要着急，仔细描绘，最后用眼影里的带微闪的白色给眼头做个提亮。觉得这样还不够，想要更有趣，你可以选择粘一个假睫毛哦。这么精致而又神秘感的妆容，涂一个性感的女人红是绝对的经典搭配。好了，整体妆容完成了，有没有被自己惊艳到呢？步骤可能有点多，但并不难哦，你可以多练习几次。夜店催人老，卸浓妆抹精华哦。OK。青春呢就是没有规则，你无法去定义它的颜色它的味道，因为青春是五彩斑斓的，青春有苦涩有甜蜜，所以我们会放肆的哭，放肆的笑，放肆的爱，放肆的痛。准备好迎接你的青春盛宴了吗？记得要微笑。